喂，好。主委哈，是在上周六的马习会之前，礼拜五的国事论坛呢，本席特别以马习会没有正当性、没有必要性呢为题呢，做发言。我认为马习会在马总统在卸任的半年前，在新总统即将产生的两个月前，以及马总统八年执政民生凋敝、失业率屡创新高、人民的痛苦指数呢屡屡破表，所以我认为没有必要性跟正当性。我们再过一个月就要休会了啊，所以这两个议题，今天我特别准备两个议题来跟你讨论。第一点，我想说明一下马政府执政八年的事实。第一点，我认为他谎言治国，无能执政，没有六三三，只有国字写的六三三。为什么没有六三三？马总统在2012年的时候讲，每年经济成长率要达到6%以上，结果目前我们保育都有困难。第二个三，他希望能够降低人民的痛苦指数，失业率降到3%，结果我们现在一直都维持4%左右，甚至4%以上。第三个，他希望能够带给国人每年3万美元的收入，结果我们一直维持在2万美元左右，薪水倒退如十六年，令人民痛苦不堪。没有六三三，只有六三三。这个第一个大的六是六大谎言。第一个谎言是他自己曾经讲，六三三如果没有执行、没有实现的话，薪水要减到一半，结果没有。第二个谎言，宜昌案，认定他的格言，伪造文书，公文的日期涂改，导致选举的不公平性。第三个，利用特征组公然罗织我们王院长设司法官说，编了一大堆谎言，结果有吗？也没有。第五个，任立江陆委会的副主委张显耀罗织共谍案，结果证明也没有。第六个，口口声声年金要改革，半年内也改革，结果经过3年半还没改革。第六个，谎话连篇，机场捷运5次跳票，何时能够通车？遥遥无期。所以这是谎言治国，执政无能。第二个，完全执政，完全不负责任。现在执政党是国民党，国会113席里面，国民党就有64席，还有其他5党籍的支持，早就超过半数了。多数的国会又是执政党，结果呢？前4年，人民觉得马政府呢绝对不会有错，如果有错也是扁政府的错。那后4年呢？执政党绝对不会有错，如果有错的话，也是在野党的错。诸位，我感慨良深啊，请问你，广电三法修正案攸关全民收视权益，到底是谁在阻挡？到底是谁该负责？委员所说的，如果是比较个别的议题的话，比较好回答。如果是整个法案审议，它涉及的面向太广了，没有办法一言以蔽之。报纸都说有人在阻挡啊，是台联在阻挡，是亲民党在阻挡，是无党籍在阻挡，还是民进党在阻挡，还是国民党在阻挡？到底是谁？都没有，还是都有阻挡？你不敢讲话是不是？我刚才说了，因为法案审议涉及的面向很广，很难一言以蔽之。好，你不敢讲没关系，
因为你本来就向财团倾斜，本来就碰到财团你就脚软，绝对没这个。我请问你，没有这样的事。那到底这个法案没通过，谁要负责？行政机关呢是已经把一个完整的法案送到大院来审议，大院当然考虑的面向呢，有关于民众的权益呢会更为仔细，所以每一个环节呢很仔细的去审议呢，这本来就是为民喉舌所在做的事物。所以这个案子没有过，行政机关也不用负责，我们立法机关也不要负责嘛，因为都没有人阻挡，因为都没有办法过啊。我跟你讲了哈，我敢问你，我自己就有答案了，才敢问你呢。哦，这个答案准不准，合不合理，请大家听听看。第一个，我们这个内阁哈，不是老虎内阁，是病猫内阁，一团乱。所以广电三华继续躺。今天是你们执政的，国民党执政的。本会是独立机关。你独立机关，你都没有牙齿的狗啊。对，这个、比喻不太适合。我跟你讲啊，人家说老虎不发威，被人家当病猫看，为什么？他是财产的靠山嘛，他被财产绑架了。你呢？身为 NCC 的主管机关、独立机关，任期有保障，财团的困扰你也不敢。财团会绑架谁？绑架民意代表啦，绑架政府机关。但是你是独立机关呢，你也向他们倾斜？没有这回事。没有倾斜，我就认为有倾斜。至少你行政怠惰。我们没有怠惰。我看不出来你做什么事情。有。所以系统在审议的时候，我们都担任专业的幕僚，提供所有的资料。我也需要的话。你如果像台联这么积极在宣导你的政令政策，来辩护都不会这样子。那我待会给你机会解释，所以我们系统业者的快乐是神仙，就是神仙老虎狗，所以这个法案呢、啊，老实讲我很悲观呐、啊。请问还是要大家一起努力。那现在是国民党执政，国民党完全执政要完全负责才对啊，就是他完全不负责。我请问主委啊，分组护卫跟无限避宰以及。避宰频道免费，这个是不是我们 NCC 的政策？如果谈法案的话，本会在三年多前送出的那个版本是行政院版，它基本上跟现况是非常一致的。所以分组互惠你们同意吗？那是定在法律里头，对，同意吗？希望可以授权主管机关去推动，但本会现在已经开始在推动。没有，你们是不是支持这样的法案？我们已经具体在做了，支持吧哈。无限避宰是现在的状况嘛？那。如何分组互惠？报告委员有几种不同的方式、哦、一种称之为分级式的叫 tiering、哦、第二种就是把单一的基本频道呢对分为数组、哦、这个一般我们都会笼统称都叫做分组付费，其实呢一个叫做分级付费，一个是分组付费。分级付费在美国跟很多国家都普遍在实施。那另外一个分组付费其实是要把我们的基本频道呢要做可选择的数组搭配，这两种是不同的搭配方式。那当然我们现在业者有提出的分组付费还有另外一种形式，我们称之为俄罗斯娃娃的这个分组法，就是中组包含所有小组，大组包含所有中组，这是层层的分级法，它其实比较接近美国的所谓的 tier pricing， 所谓的分级付费。好，那个主委，你分组付费、分级付费，你们都有规划的方向，我想这个朝野在协商的时候呢也有共识。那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什么叫避宰频道？你能不能定义一下什么叫避宰频道？这个所谓的避宰呢，是在美国曾经为了处理他们的无线电视台跟他们的所谓的 common carrier， 他们的有线系统业者之间的争议呢，最后用了一个折中方式，一方不需要付那个授权费，另外一方不需要付上架费，而且省掉他们的上架协议。那这个方式是用法律取代商业协商，当然对市场有一些影响。那目前呢，大部分国家都会慢慢走回著作权还是要协议的方式来处理。我查过你讲过的话。是。啊，我这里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就不再练了。你是不是有提过一加 N 的一个想法？这份报告本会说得很清楚，在交通委员会提过很多次，行政机关只有一个立场，就是原版。原版是什么？就
就跟现况非常接近，攻击团全部避灾恩不是你提出来的吗？他无线电视台直载主频，这个是在院版里头写得很清楚的。所以你避灾恩你否认吗？跟委员报告，这是在我们召集三大工协会的时候提议，请问这个方案他们可不可以接受？但是三大工协会各有保留。现在外面就是一加一、一加二、一加三，那你行政院自己提了一加 N， 我看你的资料，这是你在去年初提出的折中条文，你现在这个案你自己有没有搞定？跟文报告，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这是在召集工协会协商的时候建议工协会可不可以考虑一个新的方式。但是我刚才也跟文报告，我们不强迫他们接受，他们对于这个方案都有保留。对啊，你这件绕来绕去，我们是在听不懂你在讲什么话。你在绕去，我都听不懂你在讲什么话。但这就是事实。你事实那你听不懂啊？但就是事实。你在这里讲的话，没有人听得懂啊。我只是报告，所以你没有立场嘛。你们没有立场，很清楚。我再说一次，我再说一次，行政机关只有一个立场，就是行政院。马上处理，这样打入这个在绕口令一样。时间暂停。那个主委回答说，他的立场就是行政院版。他刚刚这样说。所以你自己提的最终方案，你自己不承认。嗯，那没关系。我再报告一次，那是我们向各大工协会提议的方案，他们都有保留。这个完全的执政就要完全负责任。这个法案如果没有过的话，政府要负责任啊。那个第二个议题也蛮大的哈，但是我今天能不能容许主席给我一点时间？哦，刚刚，哎，台湾的媒体竞争激烈，只见真党大不计人回忆哈。所以刚刚又有人提到。自利他利的问题，很多新闻节目甚至使用偷拍、未经查证的新闻，有人形容这是新闻媒体的标题100分，内容20分，这个你们要管一管呐、啊！你不要只要求他们自利，你自己他利的部分你要做起来了，好，这个本席去年5月5号发生的事情哦。我要利用一点时间哦，讲这个事情给安利给大家听，啊，那个这个事情呢、啊，那个主委你知道吗？那天我有去闹场吗？我想媒体处理呢，其实要秉公正客观，不应该涉入。我那天有闹场吗？我不在现场，没有办法做任何说明。你看到后来我不是有澄清的画面有出来吗？我有闹场吗？看不出来。完全看不出来。我有硬床吗？也完全看不出来。哦，事实上都有隐带的哈，但是我们的这个媒体就是这样子。我已经跟中央社抗议哈，结果他已经把它下架 ，Google 已经下架，但是我们的雅虎因为这个没有还没办法下架，所以我去查所有的这个哈，查到陈东博打陈东博出来的，就是打这个新闻。最近我们在选举啊，我做了一个民意调查，在宜兰哦，我的政党我的支持度跟小英的支持度跟你政党支持度都差不多，领先对手的幅度也差不多，都20几%。但是有一点，20到29岁，我的支持度最低，但是小英跟政党支持度是最高，在20到29岁。为什么？媒体的关系，媒体错误的报道。本来这个事情我不愿意讲，但是这个事情可能发生在每个人委员的身上。我要讲一点时间了，再过来。我希望你上次有跟你提过，韩国有很好的做法，你去参考一下。有一个审议委员会 ，KCC， 啊 ，KCSC， 这个你参考一下，不要媒体乱报，事前没有审查，事后没有一个审议的制度。哎，对，我请问一下，你那个我的事情后，有没有新闻人员做审议啊？如果有符合法律规定的，我们有没有做审议程序？有没有做审议？请处长。处长有没有做审议？我那个事情，只有没做审议。针对那个新闻，有没有做审议？您那个案件是当然我们有接到反映，那我们也请业者说明啊，请业者有审议吗？没有纳入说违法的审议，但是有请他做说明。有记录吗？
就是了解他整个的报道的状况。有记录吗？有没有记录？那个会后我们再好，会后提供给我啊。我是希望说我们重写最后一个讲一点就好了。人生最深的伤痛就是什么？百口莫辩了。我也有类似的经验，我完全了解。百口莫辩了。我完全了解。洪中修死得 不明不白，没人知道。我相信他痛苦比还大。我今天在党内出血，面临党内同志的攻击，到大选才碰到这个问题。但是我在这里摸着我良心，顶天立地讲，再讲一句话：欧伯提示到长者，残言一击天下，这个不是诗，天下怒。青天再现真相白，因果报应公道还。做任何事情都有因果报应的。马总统今天台湾的搞成这个样子，哦，我相信我那么诚意去跟马太太致意致哀，我一定有好报。我没有想说作秀，什么都没有了。我也没通知记者，也没接受记者访问，什么都没有，对不对？竟然出来是我在闹场，我闹什么场？有什么场可以闹？我连大小声都没有，我没有任何不敬或不业。怀着沉静的心，那个过程录影带都有嘛，过程都有通联记录嘛，所以我们的媒体可以报成这样子。我这个伤痛我不愿意 再提，但是我今天在讲，因为下次我不一定能够当选，你也不一定继续当主委，但是这个是社会良知，媒体良知，大家报道新闻哦，要拿出你的良知啦，否则会有因果报应。谢委员。好，我们接下来请罗淑蕾委员质询。